饶恕可以帮助我们更加长寿。在这里来自25岁以上的1200多人对有关宗教、衰老和健康调查的数据进行分析之后，研究人员发现饶恕他人的态度和降低各种死亡率的风险有关。这个是事实，但是有希望啊。几乎每个人都曾经被另一个人的行为或者言语所伤害，但是在怀恨在心的时候，我们可能是被焦虑、高血压、抑郁、滥用药物等各方面付出代价最高的人。在另一方面，圣经以弗所书4:32话，并要以恩慈相待，全怜悯的心彼此饶恕，正如上帝在基督里饶恕你们一样。实行饶恕会引导你走在身体、情绪和属灵的幸福之路上。